尽量调。这边调出来了吧？这个是调什么？调压到这里，中调和五边，缝要合拢，然后这里和这里的距离要相同。说一下，你说啊。你问我才好说呀。说吗？好，我来刷。我给你刷，也给他刷。你直接说就行了。干嘛？这里也要挨紧，然后这条边，这里要平，这里到这里要在一条线，然后这边也是要在一条线。那 OK。
这是在调直径。